每个晋江人的记忆里应该都有一份面线糊，这一碗面线糊包容了山海，也包容了市井烟火，人生五味。晋江大街小巷里的面线糊都足以抚慰凡人心。这一碗面线糊是闽南人去到哪儿都忘不了的乡愁，汤头是面线糊的灵魂，店里用的是大骨汤，每天不间断地熬，熬到浓郁鲜香，热乎乎的舀一勺入口，温暖到直击灵魂深处。琳琅满目的配料，不管是清甜弹脆的海鲜，高肥味浓的大肠，每个食客都有自己的专宠。别忘记来一根油条，浸泡在汤头里，外皮被泡软了几分，里头还是酥酥脆脆的，十分入味。晋江面线糊之所以能够长盛不衰，除了一门代代相传的手艺，更多的陪伴了无数人的年年岁岁，温暖了无数个深夜清晨。别忘记来逛逛晋江的市井街巷，这有一碗面线糊在等着你。